结果呢，首先第一个发现是在造父变星，发现它有这样的规则。OK， 而且天数大概3天到5天，周期从亮变暗到亮，大概3天的时间到5天的时间。当然后来在很多星体上，就在很多宇宙当中，发现有几个星体也会这样子膨胀收缩，它也不是老，它只是就是这个星体本身特色会膨胀收缩，膨胀收缩，周期大概3到5天左右，好像也有到12天，等一下我再确认一下啊，反正就至少3天以上。这种变星，后来因为最早在造父变，就是在仙王座的造父这颗星发现的。所以后来我们统称这一类的变星叫做造父变星，这一类的变星称为造父变星。那后来这个李薇女士呢，她知道这个造父变星之后，她就观测我们银河系旁边有一个小的银河系，叫做大麦哲伦星系。大麦哲伦有没有写在哪里？没有写。她观测我们大麦哲伦星系之前我有一次上课有提过它啦，就是曾经那个地方有超新星爆炸嘛，1987年的时候有一个超新星在大麦哲伦星系爆炸，然后它距离我们有16万光年。我说我们的银河系以外还有一个银河系，它距离我们16万光年远。那李薇女士呢？他就一直在观测那个遥远的那个大麦哲伦星系，结果在观测它之后，发觉大麦哲伦星系里面也有好几个特性会膨胀收缩，膨胀收缩，大概至少3天以上的周期以上，跟这个造父变星的特性是一模一样。但是他就发觉有一个很好玩的现象。我先讲哦，刚才我说这个大麦哲伦星系距离我们太阳系或者是我们的银河系有16万光年，它本身的大小，大麦哲伦星系本身的大小大概只有32000光年的大小，32000跟16万其实差很多嘛，其实那个比例差很多，所以在这个大麦哲伦星系上面的这些，它找到了很多造父变星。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把它这几颗的星星距离我们的距离都当作是一样，可不可以？我说我再重复一次哦，因为这个东西要先跟各位讲清楚。大麦哲伦星系，李薇女士发现大麦哲伦星系有好几颗，它的变光周期也都是3天以上，然后会这样膨胀收缩、膨胀收缩的。我们先假定。这个大麦哲伦星系，它虽然有32000光年大，但是我们在上面发现的这些造父变星，可不可以当做这几颗星距离我们的银河系的距离都是一样？可不可以？因为它这样讲，各位听得懂吗？来哦，我说我再重讲，这里。我们有一个人站在这里，假设这里的距离，我就说10公尺好了，我们用我们最接近的数字，10公尺，16公尺好了，因为刚才讲的是16万光年，我就假设16公尺。我们看到这边我放了一栏，放了好几个灯泡，虽然这边可能有3公尺左右，但是我可不可以这个灯泡距离我16公尺？那我可不可以干脆这个灯泡也当做距离我16公尺就好了？因为这个地方毕竟几乎他们聚在一起，我也不用一定要严格区分说近的距离距离我16公尺，远的距离我19公尺，其实差不了太多。所以我就说，我们现在再反过来，我们的银河系这边是大麦哲伦星系，这里距离16万光年。
它本身的大小是32000光年。那我们在32000光年里面发现了好几颗变光周期会3天，最少3天，最多大概那个后面等一下我们再看是到底几天哦。那这边的我会说，感觉就是好像刚才像我这样子，一笼的灯泡都放在这里，它都距离我们几乎是同样距离，可以吗？那李威呢，他就观测到这些灯泡，有的只有3天，变光周期有的变光周期4天，有的变光周期5天，有的变光周期6天。好，但是他又发现一个现象哦，3天变光周期3天的比较暗，4天的变光周期4天稍微亮一点点，变光周期5天的又更亮，而且发现变光周期3天的那几颗亮度都差不多，变光周期4天的亮度都差不多，变光周期5天的亮度都差不多，反正就是3天的比较暗，4天的再亮一些，5天的更亮，6天的又这样子，以此类推。所以后来这个李威女士，她就把它画成一幅图。好，你看，其实不止，你看变光周期有甚至1天多的有哦，然后一直到50天的都有。他就发觉说，变光周期从1天多的，我们先讲一个我们比较能够接受的名词，假设它是电灯的瓦数，变光周期1天多的，它的瓦数是，比如说它的瓦数是100、101啊，变光周期3的，它的瓦数是1000，一直到变光周期50的，它的瓦数是1000，比如1050，可以吗？它变光周期是1点多的，就是可能是100、102，这样可以吗？李威女士把这个图整理出来，结果刚才另外提到的另外一个人，赫兹史图拉，就发觉说，你整理出这个数据，我们可以把它拿来量测星星距离我们的距离。怎么应用呢？你现在只要把握一个原则，我稍微把它把它接近整数来算哈。假设变光周期1天的，它的灯泡瓦数是100瓦；5天周期的，它的灯泡瓦数是1000瓦。比如说变光周期是50天的，它的灯泡瓦数是1万瓦。这样了解吗？我先这样定义好。你看哦，现在100瓦的灯泡，距离我这样看，还蛮亮的。但是如果我再把它距离再放1倍远呢，看起来是不是就变暗了？是不是就变暗了？我再放更远，是不是就越来越暗？对不对？那有一个原则，光的亮度跟距离的平方成反比。比如说我在讲100瓦的灯泡，距离我1公尺，我看到它就是100瓦的亮度。可是它再退1公尺之后，它距离我就是2公尺了。那我看到它的亮度，可能就变成只有25瓦的亮度了，因为1/4。了解吗？距离变2倍了，它的亮度要按4倍，可以接受吗？好，所以呢，我现在就来咯。我现在如果在我们的银河系当中看到某一颗星，它的变光周期是1天。我刚才就是假设说1天它的瓦数是100瓦。那我只要看到说，远远的有一颗造父变星，它的变光周期是1天而已，我就知道，它如果拿近一点，它对我来讲是100瓦。可是现在我明明看只有25瓦，那就代表它更远了2倍，了解吗？因为距离的平方成反比，可以接受吗？
OK， 所以呢，它现在只要在我们的银河系的某个星团当中，我们银河系有很多盘面上布满了很多的星团。我在星团当中，如果找到一颗造父变星，我就可以依据它的变光周期。刚才说50，假设变光周期是50天的，它的瓦数是1万瓦，那我就应该先期待，原本它如果放在我身旁的，我看它是1万瓦，可是我现在看啊，只有1瓦的亮度而已，那我就用距离的平方乘反比，我来换算说，它应该本来放在这个1公尺的距离的是1万瓦，那到底退了几倍的距离之后，才会变成只有1瓦的亮度，是不是就可以算距离 ？OK， 所以现在这样子，各位就可以知道，我因为就是李薇女士，她把这个大麦哲伦星系里面的造父变星都整理出来，画出了这幅图之后，后来另外一个科学家赫兹史普朗，他就认为说可以把这个东西拿来当量天尺用。OK， 我只要看它的变光周期，我就知道那颗星应该它的亮度本该是多少。我们现在看的没有那么亮，或感觉又特别，或者是特别亮，我就可以根据距离的平方乘反比是光度，我就可以知道那颗星的距离。所以中距离，我们刚才说短距离可以用三角测量法，那中距离我们就可以用这所谓的造父变星，可以吗？好，有没有问题？老师，这里有3种造父变星。不是3种，有一个叫做1型的造父变星，有一个2型的造父变星。那其实不止，后来慢慢发现更多，在那个天琴座织女星附近又发现了一种很特别的变星，它的变星光变周期只有在1天之内。而且它的曲线上，你看他们发觉那种，他就根据它的那个变光周期，然后根据它的亮度去画出来的，发觉它就这样短短的，跟这个线没有接在一起，所以又另外发现这叫做天琴座的 RR 变星。其实变星有很多种，后来还有归纳出很多种变星，所以这些变星，只要我们在看远处的一团星星当中。它的那一团，因为星团几乎都是在互相成一个 group， 一个团体在自己运作，所以他们这几个这个 group， 只要知道一颗星，它应该照理说它是什么亮度的，那我们就可以算出它距离有多远，然后我们就知道这一个星团里面的所有行星大概就是距离这么远，可以吗？变星它都是因为膨胀的关系。哦，不是，不一定。不一定。它变星跟那个造父变星有什么？它不是膨胀收缩的变化，它自己字体本身，它一些我不太我这个还对不起，我还没有仔细去看清楚它的那个变光周期的原因是什么。它并不是因为膨胀收缩而变，它自己的光度就会有周期性的变化。可是一个星团里面不是有的变星啊5天一变，有的50天一变。那可是距离还都是在那个星团里面啊。没有，所以就这样子啊。我刚才就说来假设你那个严老师问的很好一个问题可能也是大部分人可能仔细想想，他感觉它也是一个问题。我们一个星团里面，可能可以找到有一个1的变光周期1天的，也可能找到变光周期50天的，有没有？变光周期1天的，我刚才说，我们假设对应过来，它是100瓦。变光周期50天的对过来，照理说是1万瓦。那当然，我们看到的亮度，变光周期50天的就特别亮。变光周期1天的，它的亮度就只有100瓦的亮度。那50天的有1万瓦的亮度。当然，我们就会看到它几乎距离我们是同等距离。但是它本身就自己比较亮啊。我们当然看在这个星团里面，我们看到变光周期50天的，它就自然比较亮；变光周期1天的自然就比较暗。变光周期
那个50天的，我刚才说50天是1万瓦，那如果是变光周期1天的，假设是100瓦，那我们观看那个星团里面的变光周期50天，就会比变光周期1天的亮100倍。这样了解吗 ？OK， 好，所以你要用50天的来测量距离也可以，用1天的来测量距离也可以。所以事实上，我们要怎么去精确算出那个星团的距离？我们就可以根据好几个找到的不同变光周期一起算出一个最精确的数值出来，可以吗？好，讲这一段，大家就觉得很辛苦了，有点硬了，好，因为很抽象，真的没办法，所以我对不起，我打岔一下，所以我就一直在想说，我下学期到底还要不要开，还要不要希望这个就是我真的说实在，有时候在想说，我要不要勉强各位来上课？因为有时候你要想想看，我们如果真的要越教越难，越教越深入的话，我跟你讲，不得已就慢慢要走到越来越抽象、越来越理论的一些数据当中，这是不得已的。所以我说实在，我也先讲明啊，真的各位那个不管怎样，你不用说觉得说哎一定要捧我的场或者什么一定要来上课，我没关系，因为其实我个人是很自由的，因为我会觉得说，哎课开不成，哎我也可以很轻松的，我可以多陪小孩子也可以啊，哦所以真的大家没有太大的压力哈 ，OK。老师，刚刚那个大麦哲伦星系，它不是都大小麦哲伦星云吗？没有，好，很好，这个问题又很好。这个我先讲一下，说明一下哈，就是呢，这两个是在南半球才看得到的，我们要到南半球，所以如果各位有机会去澳洲、纽西兰或者南非或者是南美洲，别忘记真的抬头看天上的星星，你会看到北半球看不到的，哦，尤其是大小麦哲伦星系，大小麦哲伦星系的大小范围比月球大至少10倍左右哦。它在天空上占的范围，哎，月球是0.5度哦。你想想看，把月球10个排在一起，它起码是至少10个以上的月球大，范围很大。我们在天上看到它很大，大小麦哲伦。但是谁最早发现？当最早麦哲伦航海的时候，航到南半球，抬头看到它的，所以后来就用麦哲伦来命名。那因为有一大块，有一小块的，那当时他看到以为是云，以为是云气，所以我们很习惯直接称它叫做大麦哲伦星云、小麦哲伦星云。但是事实上，后来现在发觉它不是星云，它是一个银河系。哦，所以像比如说 M31仙女座大星系。早期也有人说它叫做仙女座大星云呢，因为它就像我们用望远镜观看，它就蒙蒙的一团在那里，像一坨云一样。OK， 好，但是事实上它是大小麦哲伦星系，有一个大麦哲伦星系，有一个小麦哲伦星系。大麦哲伦星系大概距离我们16万光年，小麦哲伦星系大概距离我们18万光年。然后呢，大麦哲伦星系的大小是32000公里，看32000光年。那小麦哲伦星系大概是28000光年，那又比较，因为小麦哲伦星系又比较远，所以我们又看来就更小坨了哈。好，中距离还有一个叫做星星与超新星的测距。好，其实但是重点是这个超新星测距。哎，什么叫超新星？什么叫新星？这两个意义不一样哦。星星一般来讲，我们的英文就叫做 nova。那如果超新星，我们就叫做 supernova。哦，所以我常常在讲啊，哎，名字不要乱弄，有没有？我就说那个管前路之前的卖场叫 nova，
那时候都还好的时候，其实我在上课我就跟大家讲说，哎，这个 nova 我看哈，它取名哈，这个 nova 他不知道它 nova 的意思是什么。虽然我们中文意思叫星星，但事实上是星星死亡的意思。很多那个什么，很多人不知道意思，就取了。结果现在真的往前路那一下头发就倒掉了。像有些人就说那个车子啊，车子你的命名也很重要。OK， 命名也很重要。然后呢，那个什么，曾经有一款车子叫什么 Sierra， 是不是 ？Sierra， 然后好像听说在美国卖不太好。好，它还是在哪里卖？还是在国内？还是在台湾卖的不太好？忘记了。因为它 Sierra 应该是在台湾卖的不太好。为什么 Sierra 在翻成国语听起来像谢啦，就是好像反正这个字听起来就不太好听的，谢了。尤其是车子大多数是男生开，男生就不喜欢常常听到谢啦。OK， 而且真的也有一款车子，它就取名叫 Nova 啊。那听说在墨西哥卖不好，为什么？因为墨西哥的 Nova 真正转成它的墨西哥话讲 Nova 的意思，翻成如果真的把墨西哥话翻成英语，听起来叫做 No Go， 不会动，不会走，谁要买？没有人要卖，所以我就说这取名字很重要哦。OK， 卖的好不好？真的有时候，所以我也跟各位讲，美国太空总署，它每次一个计划出来，它就一定要取一个很响亮的名字，让大家好记。如果这个名字很响亮，大家都记得，那有可能这个计划就可以很顺畅的进行下去。那如果这个名字很难记，大家都不太能够记清楚它，那就算它真的有一个很好的功效，有很好的功能发挥出来，大家对它的名字都记不太住，那很快的那个计划可能就 over 掉，经费就拿不到，也有呈现这样的问题。所以呢，事实上有很多人喜欢用一些那个缩写的字，像那个什么，我说那个孙维新老师，他去那个新疆还是西藏建的那个天文台，他就已经考虑要取什么名字了，你知道吗？他当时那个天文台，他说他在新疆还是西藏所建的那个天文台，第一个，他因为是用4个波段来侦测，所以他其实是用 4， 然后是4个波段的，然后它是侦测的是红外线波段，所以是 IR。那个什么，I 是什么？对，infrared， 然后对 infrared 的缩写 IR，OK， 然后后面是什么 ？S 是什么？忘记了。然后天文台 telescope， 所以他就已经先想好了，这样子拼起来变什么 ？FIRS， 就变成 first。他那时候他也在想说，这个天文台如果建好，我打算给他做这样的命名，这样就很好记 first， 对不对？这样多好。就像比如说我们有那什么尼尔也有一个那个望远镜吧，还是那个叫做NEAR， 它也是一个什么近地小行星汇合号，什么这样子，什么 Near Earth Asteroid， 然后汇合什么 Rendezvous。他就想要办法把它拼成一个很好记的名字，缩写就这样子。所以以后各位有什么东西要做，比如说想要办一个活动，那个活动的命名也很重要，好不好 ？OK， 好，那对不起，回来超新星跟星星有什么不一样？这是因为是中文字，英文字刚才讲的 nova 跟 supernova， 严格来讲，它的英文的意思直接翻成中文，并不是真正叫星星、超新星。
只是现在对应我们中文的术语叫做星星与超新星。那因为中国早期的时候，并不知道那是一颗星死掉，而是莫名其妙在某一颗星旁边多了一个星亮起来。中国人就觉得，哎，怎么那边突然冒出来一颗星呢？本来没有的啊，怎么冒出来呢？好像是星增加出来的，所以就叫新的星。但是另外一种，哇，它超级亮哎，比它旁边的所有星星都还亮，它就叫超新星。殊不知这两个都是星星死亡的意思。那我先来讲什么叫星星。星星一般是这样子，本来是我们的宇宙当中有几乎都是双星系统，都是至少2颗恒星以上在互绕，或者有3个星或者4个星，有没有？有2颗星互绕，2颗星互绕，然后这2个团体又在互绕，甚至也有6颗星，也有6颗星的等等的。我们像我们太阳，现在天文学家一直在找我们太阳到底有没有另外一个跟我们互绕的星星，到目前为止没有找到。所以在宇宙当中，比较多的是双星系统以上的，很少像太阳这样子单颗星自己在自己绕，自己走自己的路，没有跟谁互绕，没有，比较少。那如果2颗双星本来同时存在，结果呢，总有一颗会先死掉嘛。但是如果它的死掉不是以爆炸结束生命的话，因为本来2颗星互绕，如果你今天这颗星如果真的是用爆炸结束生命的话，这颗星会连带的被摧毁。OK， 那如果你今天这2颗星本来就不太大，这颗星有一颗星死掉了之后，它并不是爆炸结束，它只是像太阳的大小，它的云气膨胀收缩啊，到时候云气散掉了，中间缩成一颗叫做白矮星。好，白矮星还是有质量的哦，但是它跟这颗恒星一样继续互绕。那总有一天这颗大的又会死掉，在它快死掉之前，它是不是也会膨胀收缩，膨胀收缩？然后膨胀的时候，它的云气就稍微比较靠这边，靠白矮星一点点。突然就发觉说，哎，这边的重力好像比较吸引我，云气就会慢慢的飘过来。也就是它云气扩张了之后，它会觉得说，自己原来星体的重力比不过那个白矮星的重力，它就会流过来。OK， 那它流过来，它的外围云气流过来，一旦流到沾上了这个白矮星之后。白矮星它的表面非常炽热，只不过它很小颗，我们看着觉得它不是很亮，但它事实上它表面是很炽热的。那你的云气距离母星稍微又远了一点点了，比较没有那么热了。接下来它的云气飘散粘到这个白矮星上头，有时候突然就会，就像我们那个我们炒菜锅子很热，突然你洒了水上去，它不是。这样子就会突然就冒那个什么，就是被蒸发成水蒸气，它那个声音很大声嘛。那这个也是一样啊，云气一旦飘到了这个白矮星上头，它可能一块云气飘上去，一附着，突然就一个闪亮出来。我们地球突然看到怎么有一颗闪亮出来，那这个现象就叫做星系。但是呢，云气慢慢的流，云气慢慢的流，云气慢慢的一直陆续流到白矮星上头。可是呢，对不起哦，白矮星有质量上限。白矮星的质量上限，它是有上限的哦。也就是说，对不起，我虽然是白矮星，但是我身上我不能承受太重。一旦我超过某个重量，对不起，我承受不住了。我承受不住，我会整个爆开来。OK， 它的质量上限，后来有一个科学家算出来，这个科学家